下，玉山气象站白茫茫一片，地上还积了一层白雪。锋面通过，带来明显水汽，在气温和湿度都充足下，上午8点05分，玉山北峰再度下起3月雪。 准备出发哦！出发了，A 社出发了，我们都到齐了。我们现在已经从台中要出发了，要去那个向阳森林游乐区。现在是2点07分，我很紧张，因为白坐我旁边。睡多久啊？ 可以醒醒啊！你看，就排一排就会动一下那种。到了。望一下狗的派出所。小公主，我需要给您什么？那个证件。这懂吗？我们现在在办理那个入山证，然后等一下要去办入园证。 台湾的熊没有冬夜，它一天可以走30公里，所以它会不会回来不知道。但是天气暖和了，它会从南部往回走，会路过我们山屋。那我们最近会监视比较强。那我们山屋周边都有监视仪器，也麻烦你在山屋周边不要做不该做的事，尤其避难山屋。嘉明湖山屋向阳山屋因为有溪沟挡的，所以比较不容易被猎射。因为我们之前修步道的时候呢，是挖东墙补西墙，就东墙坏，西墙也倒。 如果你可以4公斤以下，下来可以挑1张明信片；5公斤以上是这1张明信片加1个笔记本。推广没有强迫，你没有爬到嘉明湖，绝对不是因为背了这个沙子大不了。3小条。这样吧。为什么要装沙？装1公斤上山啊！他刚说装上去要帮忙干嘛？修那个好像那个步道流失了，有一些空帮流失的地方。啊，那么多，你想偷懒哦？我装一次就1公斤呢，那边偷懒。哎呦，我的背包已经很重了。我跟你讲，现在大家都在期待上山，就是我的啤酒。对，因为今天我背了2手，他有1手，然后顺哥1手。对。现在10点5分，起灯了。起灯。这里是对啊，对啊，请看一下登山路口。嘉明湖国家步道登山口。嘉明湖国家步道登山口26。 38%，你去逛教18%。现在感觉怎么样？还好。还好，我听说器也背了2手，我不甘示弱，我也背了1手。我也不甘示弱，背了1手。是。没有，其实但是我们不要喝太快。对，因为至少1人1瓶到那个宫顶嘛，对不对？宫顶要1瓶这样子。那你不要假装没开机哦。倒着走，顺便录一下影。你有没有开机？有开机，看一看。都不敢停下。我开机。对啊，有时候没开，只是在训练你到。一直录我们都不敢停，其实很想停下来就。有开机啊。在镜头前面。
不能在这边训掉，不能示弱，不能示弱。最强那一段就在这个时候展现了。小七哥现在给你解释的机会啊，西安南华是小金欠我。早在那边跟我说什么一定要上到8对，到时候他特派来他要看呐，什么的。那是下大夜，因为出发时间太早，如果不早点出发是来不及的，所以我就只好忍痛放弃。各种啊，所以我觉得，但是小金给我个承诺，他说到时候我要去爬，他一定要陪我去，所以我就放心了。可是我可问，为什么每次爬山都是刚好你下大夜啊？我不知道，我觉得是命运之神在捉弄我。1.7K。耶，休息一下。包包不用放下来，我不想放，真的、哦。真的、啊，因为放了上很容易闪到腰。台湾秘鲁呢？饮料布了呀？饮料布？这不是正常的登山的背包吧？什么？装啤酒什么的？我们不是要去嘉明湖开趴吗？反正我帮你介绍一下，这是我们登山部门的所有的高级干部，整个团队都出动为你解说。顺便拍一下教学影片嘛，下次播。这个头是合理的吗？自己看一下教学影片。对你来讲都 OK。小七刚这几分？啊，我觉得是满分了，只要是白鹰做的都是满分。尬，拉萨啦你。那会太谄媚吗？蔡同学现在冲第一哦。有好冷哦，我赶快跑，太冷了。趁现在还能当第一的时候，赶快当第一。啊，这次这样爬状态有没有比较好？有好很多。路程短，但是好陡哦，好陡哦。路程短，但是好陡哦。器械投降。蔡同学，你是等我们很久了呀？对啊，我都不会累。哦。太猛了！你包包是都没装东西，对不对？哎，有啦，有。我还是病人呢，我荨麻疹呢，我还是病人呢，真的是。哪里哪里？你们看我脸红红的吗？你看我脸红红。你不是喝了一罐酒了？屁嘞！我是一罐都没有。中场休息。真的，我觉得小腿超酸。我已经抢了啤酒出来了。出发出发，打头阵。快到下阳山。快到了，快到了。都在做保暖工作了。对，因为手手有点冷了。我也觉得有点僵哦。哦，好冷哦！天哪。到了。阿正，好冷啊！台湾害羞。可以开啤酒庆祝了。到了。下。后背包，后背包。25到36。对，阿三要就一个转角啦。
会有到3辆。对，然后垫子像它这样子红色朝上，等一下我其实现在就可以放了，就把它红色朝上哈。哇，七爷居然背蛋起来滚啊！我想说用泡的就好了。看到没有？满汉大餐都是蛤蟆，是蛤蟆。上来就要吃，才爽呢。你就可以点啊，你泡的太多。直接喜欢蛤蟆啦。这个会不会太那个？对啊，我还这边想说要喝什么热的东西，你们竟然也找来商务要干嘛？就是喝啤酒。怎么会这样？跟我想的都不一样。而且你有没有看到什么虾子、鱼很扯？对啊，为什么？万峦猪脚，麻烦前排的话，我们先适量，因为待会还有第2轮，待会等一下那个向导或是领队的找我报一下早餐时间。在吃饭。吃饭。现在排队。洋葱，然后芹菜。啊，小赖他们还要多久？很丰盛哦，秋刀鱼。超丰盛的，跟我想象完全不一样。是否？而且我还是有摆盘过的。这个应该打抛猪吧，然后猪脚吧，还有什么洋葱炒蛋吧。切的，这种还是用的。现在时间3点50分，那我们准备要往那个嘉明湖前进，嘉明湖山屋啦。大家状况都还不错，希望今天都可以顺利，天气很好。5点4到了，其实在这里。我在包包的里面。打下来吧。OK。现在还是非常能见度还是非常低。快不行了，喘不过来，还是脚太酸。两个都有。陈嘉欣，快带到传说中的天使眼泪了。快了，我已经开始在流泪了。太湿冷了。现在都是白墙了，人家去应该也是这样。对啊，下阳山啊。在这边丢。就是不背东西上去啊，就钱带上去就好了。钱还有上面有碳水这样。
你看超大石头。北七。有那个效果吗？感觉好像还好。哎，你们帮我多拍一点就传拍了。他根本没拍到你呀、啊。哎呦，我有拍啊。走了4个小时，终于抵达嘉明湖山屋啦！到了，都湿了。嘉明湖山屋到啦，辛苦啦！大家辛苦，好累哦，全身都湿了。刚刚可以秒睡，哦，好狼不行哦，我们终于到了。全身湿啊！刚有一段真的是风大，然后雨就唰唰唰这样子。我那个时候那个手真的是僵到一个，手痛到一个不行，痛到我觉得我冻伤了。我也觉得我喘不过气，才走几步路就喘不过气，真的。我们可以听到2段3段，就是他们刚刚经历平时的那个经过，对，就是可以知道说嘉明湖其实它平常只要是变脸的话，它绝对就不是那么容易能够让你爬得上来，是相当不容易的，非常不容易。我们先听白英姐的说法，尤其我又是第一次，我的体会更加深刻。水源不足，就是嘉明山屋这边是完全没有水状态。然后他们怎么集水呢？就是这边有3个水桶，然后看它水桶的连接那个水管，从那边的水接过来，然后流进来，用这个水。现在9点40啊，我们要去那个嘉明湖了，去5公里，回来再5公里，所以我估计回来应该是下午3点。然后再看看现在这个天气状况，整个雾啊，然后还是下雨，真的很不想去耶。但是不行，都已经来了，所以就还是要去。听说嘉明湖有机会开，后面的女山友们全部都整个走起来，动起来了。动起来！这两颗。冰树啊。先小切上去，然后等下下切嘉明湖很快，非常快都走到这里了。100月呢？走走走。Letting go, yeah, it isn't easy. Two hearts slowly breaking. Living the highs and lows, I'm keeping busy. Don't know if we're worth saving. Are we meant to be or are we second guessing? Would you stay with me if the world was ending? If the world was ending. 我感觉下面就是人。哇，真的看不到嘉明湖哎。对啊。
过去那里。对，走过去。绕过去那里。那边就是它，过去就是。就前面那边有没有？你原本也是。我现在走进嘉明湖里面，因为它现在没水，我们现在直接走进去。有啦，这个啦，看到了啦。哇，这很惨，这完全没办法拍照哎。终于到嘉明湖了，结果你看，靠，变成这样。辛苦走来嘉明湖，结果雾这么浓，连一个人家拍照不是都是一个这样子一个圆形，到海边没什么两样。对，一片迷雾。这边傻眼，这个准备要来拍完美照的傻眼。衣服都带了。现在来出尝嘉明的味道，会不会很冰啊？这就是嘉明的味道。50元冰，这不用吃了吧？有什么味道？用闻的。没味道啊。嘉明的味道来了，新鲜的嘉明的味道。